坑过来就可以了，就过那个坑，这边就好了。哦，那边也是的，那边。哎呀，真的睡在冰箱里啊，感觉。稍微热会儿车，然后睡觉。哇，前面化掉了，前面。昨天我看了一下那个，就是那个指南针，然后我把那个车头对着东边，这样的话，就是早上起来太阳能把那个就是玻璃上那些把它晒掉，然后侧面还没有晒掉，侧面还有，看一下，硬的，这个珠子都是硬的，哎呀，你看，都硬的。那边也没化掉。现在温度是零下26度，上午的11点15分，零下26度。看，见证奇迹的时刻啊！3、2、1。耶，完了。着了。大家去加油站打水啊！没水。百万飞猪，对着采暖吹的。百万，睡得香得很，尾巴摇两下，听到了证明。刚刚下车拍一下外面，哎呀，把我冷的呀！那风大了。我这边是风大的很。喝点粥暖身。然后还没到那个根河呢，零下58度，那是什么样的一个感觉？啊，燕子，哎，没有那个吹风机呢？吹风机试试看的啊，是吧？好厚的一层冰哎。啊，它是一层又一层的。啊。我们现在要离开这边了。昨天晚上我们就露营在这边的。这边是一个镇还是一个村？我觉得应该是个镇，是镇上。我们就露营在那边的一个加油站旁边。这边有个。现在好像看到这边有卖菜的是吧？有吗？有。超市，看得出超市。有卖菜的吧？买点蔬菜啊。哦。我们现在车上肉是有的。那边有个生鲜超市吗？是吧？哦，对，生鲜超市，看到吗？他们这边的门面都是有那个，这个叫什么？阳光房啊，玻璃房。咱们进去。2道门。你抠一下，没事。那都没事。老板，这边属于镇吗？对，矿区这是。啊，矿区，冻过大白菜好吃啊！这没动。嘿嘿嘿，多买一点。1块钱一斤，不贵。哦，这大白菜1块钱一斤。不贵。别往这看，说是不贵了。在这个地方，它本来就是比较偏的一个地方，这里啊。对。啊，然后1块钱一斤，确实不贵。八沟区更偏。啊。八沟区这个菜得2块到1块5。2块到1块5。你就到白云花，要是走白云花这块，再过60里地，80、10里郊区那边就更偏了，那贵了啊。差1个半。差1个半哦。老板人实在。啊，这边还有水果，你看。好了，买完菜，我们现在继续出发。前面山里面这。
在翻的这个垭口是黑利什么垭口？黑利黑坝垭口。哦，黑利黑坝垭口。哇，这个白毛风哦，看这地上像仙气飘飘一样的，吹的风吹的它那个白毛风雪，那个雪就像流沙一样，是吧？嗯。你往那边一点，对。然后我们装了雪地毯，否则的话不敢开快啊。这是奇观呐，这个是啊，我也是第一次见哦。什么原理折射出来的？好远的，其实。哦。风好大，吹的我车子都在晃。哎呀，什么都看不见了。一阵风。唯一纯白的茉莉花，盛开在琥珀色月牙。我的正驾驶这扇门呢，下面那个喇叭洞里面有那个冷风，像电风扇一样的往里面吹，怎么会漏气的？我搞不懂。然后我现在用这个毯子把它盖住，然后腿上再盖一条毯子，这样子。天空透露着微光，照亮虚无迷惘，在残垣废墟之中寻找唯一梦想。古老的巨石神像守护神秘时光，清澈的蓝色。陷到这边了，这好一会儿都没开出去，只要那什么。只要那个坑过来就可以了，就过那个坑，这边就好了。哦，那边也是的，那边也蛮深的，雪好厚这条路。哎呀，再不。